我心里头反正已经有了人选了。谁呀、啊？咱俩太合了，天作之合。再不风光你就老了。啊，什么意思？我干脆也就辞职吧。辞职应该只是个幌子吧？30万，如果你哥能同意，这30万我就送他了；如果你哥不同意，这30万我想好了，把我那老房子卖了。那个 ，Michael 出了点事儿。严不严重啊？在哪儿？